闯，我们志气要比天还高，云那轻轻飘过来，梦中轮廓一点点透露出来，飞吧飞吧，飞过黎明和夜晚，啦啦啦啦，风它轻轻吹过来，梦像翅膀，流星天空中划过，穿越时空，回到这梦想的地方。幸运披风，今天的神秘植物园大冒险活动由我带队。由于百事通老师要帮我处理事情，此次活动由我带队。由于校长要帮我处理事情，此次活动由我带队。由于李曼老师要帮我处理事情，此次活动还是由我带队。这里的植物都是普通品种，没什么好看的。我是被你吓到的样子吓到了。怎么会有件披风？挺漂亮的，就穿着它去参加学校的斗牛比赛。哇，水管呢？你小心点儿。幸好我身手敏捷。不是你踩着我的头了。花心超人，你这件事昨天在神秘植物园捡的，漂亮吧？这是幸运披风啊。幸运披风？没错，它是信星球传说中的宝物，穿上就能让自己变好运。幸运披风，如果我们能拿到手，让运气上升，攻占星星球就太容易了。找怪兽帮忙。但幸运披风，它会影响身边人的运气，自己走好运的同时，会让别人倒霉。我不信，我要去参加校际斗牛比赛。让我们欢迎第一组参赛选手进场。牛怪，到你上场了，去抢那件披风。是。花心超人上。什么？这次比赛的内容是剪刀石头布，谁赢谁最牛，所以叫斗牛大赛。你怎么出都是剪，赢不了我的。我不是来斗什么牛的，小子，把披风给我。大白天抢东西这么嚣张。牛怪抓得好。是花心超人，幸运披风，太好了。牛怪，牛怪。
所以华星超人直接成为了这次比赛冠军。不用比就赢了，这么幸运。我怎么这么倒霉呀？幸运披风让你走好运的同时也会让别人倒霉，不会是真的吧？将军，幸运披风抢到了。可是我的披风不见了。算了，有了幸运披风我就可以尽情干坏事，赶走星星球人。快把钱交出来，全部都给你。居然有这么多，真是幸运。这些钱都是你的？是的，都是我的。是就行，把这个造假钞的人捉回警察局。冤枉啊，那钱不是我的。你不是华星超人吗？大家快看啊，我的脚被明星华星超人踩过呀。救命啊。该不会又是我害的吧？小子，快把棒棒糖交出来。我已经有了幸运披风，为什么还是这么倒霉呀？难道幸运披风的传说是假的？如果我把它还给花心超人，那么倒霉的事儿就会让他碰上。牛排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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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牛排！别再跑了，帮我把这个披风还给花心超人。是的，将军。老师，你说的没错，这件披风确实能让我身边的人倒霉，我该怎么办？很简单，把披风埋了就行了。对了，你上次数学考试是全班第一，要继续努力呀。不可能，我都不会做，全部都乱填成 A 选项啊。答案就是全部都是 A。按以上剧情发展，应该有人走霉运了。又是你，这样也认得出我。来还披风的。原来华星超人的披风是我的。奇幻变身。原来你是怪兽。黑心超人，他力气很大，快来帮忙啊。都被怪兽扔的东西套住。我真倒霉！披风让开心超人倒霉了，把披风扔掉吧。我的披风终于回来了。牛奶面买到了。牛奶。
司令终于把那件披风扔回超人那边了。这回害死他们。这样都没砸到我，真走运。可是我被砸到了。还有我。我已经把那件披风扔了，为什么还这么倒霉呀？Here, subscribe my channel.我们只需要比天还